那么极乐世界种种义真庄严，夜夜皆是真实智慧无为法身。所以在我们在经上看到的啊，不单阿弥陀佛每一天讲经教学，花草树木也都在讲经教学啊，七宝池里头的八功德水，水流的声音在说法啊，极乐世界的鸟说法，没有一样不说法啊，六尘都说法，这就是夜夜皆是真实智慧无为法身。啊，到极乐世界，你六根接触到的，都能感受得到啊。啊，所以极乐世界学佛快，你想不听也不行。走到哪里听到都是说法的声音啊！你看到每个人都在那里精进不懈啊，所以一一皆是实相啊。极乐世界的人生到极乐世界，得到阿弥陀佛本愿为身加持，借作阿惟越致菩萨，这个了不起啊！十方世界没听说过啊，这个东西只有极乐世界一家有。啊，阿惟越致菩萨就是我们此地所讲的明心见性大彻大悟啊，像慧能这一流的人在极乐世界全是的。我们往生到极乐世界，莲花一开就是明心见性，就是见性成佛，这不是自己修的，阿弥陀佛加持，弥陀的恩德太大了，说不尽了。有这个能力，在极乐世界就能够化身，同时化无量无边身。到哪里去呢？到十方诸佛刹土去，同时去啊，去供佛。供佛是修福啊，闻法是求慧啊，佛慧双修啊。就他一天修的佛慧，我们这个世界修一阶都比不上他。他有这个能力啊，啊，那自己本身呢，在阿弥陀佛讲堂听经没有离开，你看本身没有离开讲堂，分身到十方，每一尊佛都拜到了，都供养到了，每一尊佛说法都听到了。这种殊胜的功德利益到哪里去找啊？啊，所以我们今天把这部经搞清楚搞明白了，我们可不能错过啊。我们这一生第一桩大事就是求生极乐世界，其他事情全是小事
啊，要把这个摆在头等大事。啊，我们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去，很快就成佛了，就毕业了。啊，所以这是修行成佛的捷径，没有比这个更快的了。是夜夜皆是实相，故云本经以实相为体。啊，就把证据说出来了。